speak 这个字你应该不会不认识，可是我们今天介绍一个用法是你不见得学过的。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来马上就看一下这边这个 festival 的故事。开头说了 ，Only me and mother-in-law in house. Told her I was going to have a bath. Decided to have a crafty phone wank. Couldn't work out why there was no sound. Turned it up full blast. Nothing. Went back downstairs. Phone was connected to Alexa's Bluetooth. We have never spoken of this. 句点，他写的非常的不顾文法，但是 again。我常常跟同学强调，他一定是文法很好才能够写成这个样子。他的很多的省略是基于他对文法的掌握，所以他开头 only me and mother-in-law in house 没有动词 ，there were only my mother-in-law and I in house。如果你一定要强调的话，也应该这个顺序会颠倒、哦、你知道第三人称、第一人称这些的。所以只有他跟他的 mother-in-law， 也就是他的岳母啦，简单的说，他妈妈，他老婆的妈妈，所以是法律上的妈妈的关系，透过法律，不是血亲的，我的概念是 ，so only me and mother-in-law in house， in the house， 好 ，so I told her， I 省掉了，我告诉他我要去洗个泡个澡 ，I told her I was going to have a bath， 那他讲 have a bath 应该就是去泡澡了，否则会是 take a shower， 那但是呢，他却决定。来一个这个行为、I decided I 又省掉了 decided to have a crafty phone wank， 这 crafty 的意思是很有技术的那这个 phone wank 就我们常看到在 fast hall 里面会讲到，总之就是自己撸一管、啊、靠一枪、哦、那他是看着手机的，所以会觉得这的确有点技术性，因为你手要一只手拿手机，然后看着那个迷片，然后另外一只手敲之类的，那可能你还得想办法掌握一下，卫生纸该怎么接或之类的。所以他用了 crafty 这个形容词来说，我也可以接受。所以他决定总是撸一管 ，couldn't work out why there was no sound， 一样 I 又省掉了，所以总他可是他却想不出来为什么没声音呢、啊？怎么会这样 ？couldn't work out， 那这个 work out 翻译成。总之没有运作出来就是，所以总之搞不出来声音。然后 why there was no sound， turn it up full blast， 就也是一样，又省了一个 I， 所以他就干脆把它调到最大声。这里这个 full blast， 也就是把声音调成全满这样子。Nothing 还是什么都没有 ，but there was nothing， 所以这个 nothing 他也把它变成一个句子。总之这不是正确的文法，可是都看得懂。I 又少了一个 I went back downstairs， 那最后放弃了，又回到了楼下。才发现到手机连到了那个，你知道 Google 的那个家庭帮你回答问题的那个机器人有吗？ So, iPhone 是 Siri， 那如果 Google 的手机是 Hey Google， 那还有那种一台放在那边的 Hi Alexa， 它就会回应你。那哎 ，Apple 的还是叫做，我记得 Apple 也有，可是它还是叫 Siri 的样子。好 ，doesn't matter。所以回到楼下，发现他的手机跟 Alexa 的蓝牙连在一起了。也就是说，什么意思？他刚刚的那个 A 片的声音，全部都透过 Alexa， 然后在整间房子里面，音量全开的播放了。所以也就是说，他的这个 mother-in-law 一定是听得非常清楚的。Oh well， 所以他跟他一直就没有提过这件事，从来不提。因为大家心知肚明、哦啊、心照不宣 So we have never spoken of this. So if you speak of something， 这个片语不是我要讲的、哦、If you speak of something 就是你 提及什么事。 So if you mention something， you speak of it。 所以 speak 加 of 这个片语，可能有的人连这个也都没学过了。我听过一个科学家，非常喜欢的科学家，他在讲的就是那个进化论跟创造论的那个的一个辩论、啊、分歧点。那他当然是科学家，所以他站在进化论这边，他不信创造论，可是偏偏他还是一个天主教徒。我讲这干什么？好，我要讲的这重点是，这科学家他是认为科学是很了不起的，所以他有几个女儿，几个女儿都是走科学路线很好，可是偏偏有一个女儿选了社会科学。那他在这个演讲中，他就开玩笑。他就说啊，那我有个女儿学的是科学，社会科学，但我们在家里面呢，就完全不提这个人。好、啊、像楼下观众就笑了这样子。OK， 那我觉得有点悲伤啦，就是他不屑女儿到连他的名字都不提，但他也可能只是开玩笑的。那但他就用了这个片语。OK， so I have two daughters who study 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还有另外一个 daughter study social science and we don't speak of her。那他就类似这样的笑话。So if you speak of something，
or speak of somebody 就是提到那个东西。好，那这 OK 了。那再来我要讲的反而是下面这一个，就是 speak 会加 to。 OK， speak 会加 to。 那你说 speak to 我也会啊，例如说我在跟我的老婆讲话， I am speaking to my wife， 这没问题嘛，对不对？ So if you speak to somebody 就是你对那个东西讲话。可是却有另外一个用法，就是我这里有个例句，我直接把例句读给你听。这个例句就是 His actions speak to his character。 再读一次， His actions speak to his character。 那这里的 speak to 难道是前面跟后面这个东西讲话吗？明显不是嘛。 His actions 就是他的作为行为， speak to 动词，后面接的时候只是他的 character， 他的性格之类的。那这里就不是他的行为对着他的性格讲话了嘛，所以这个 speak to 的片语的意思是，我读一下他的 definition 给你听，意思是 to be evidence that something exists or is true。 OK， 所以前面这个东西就能够佐证后面这个东西是真的或是存在的。好，这边有另外一个例句，读一下给你听。 The number of cleaning firms speak to the fact that cleaning is considered an important service。 OK， 所以就是 the cleaning firm 就是打扫的公司，就打扫公司的数量，所以例如说台北有很多间的打扫公司，那这表示什么？这表示真有这个需求嘛，不然不会有那么多打扫公司嘛。所以 the number of cleaning firms speak to the fact、我少讲了 S， speaks to the fact， 所以它就能够证明这个事实 the fact。 什么事实呢？用 that 子句铺出来，铺出来就是 cleaning 被认为是很重要的一个服务， cleaning is considered an important service。 好，所以这样看懂了 speak to 的意思哈。所以 X speaks to Y， 也就是 X 呢能够佐证 Y 是真的或者是存在的或者重要的之类的，这样子。所以刚刚这一句 His actions speak to his character， 所以他的行为就能够去佐证他的性格，能够去证实他的性格就是怎样，这样子。好，所以这个其实不是很好翻译，不过这个 speak to 的用法是真正真切的存在的，希望你可以学一下。好，这没问题。来，我们再多看几个故事，今天不能只讲到这样子而已。My married friend always thought my wife was hot. 6 months ago, I got a burner phone and text him from it, pretending to be her, asking a simple question to see his response.Ever since then, he's been sending me dirty messages thinking it's her. It actually kind of turns me on. 这个人有点小变态的。所以他的一个结婚的朋友， my married friend， 而且他家就单数，所以他有这么一个结了婚的朋友，他一直觉得我老婆，就这个原po的老婆，很好，很正。So always thought my wife was hot. 所以他的朋友觉得他老婆很正，这样子。那六个月前他买了一个 burner phone， 这什么概念啊？你如果看过一些剧你就知道，这个 burner phone 的概念就是那一种就那一种不是绑，不是因为不是说不是绑定号码，就是 你那个号码只是一个没有绑约的号码，然后那个手机你也可以很不介意，觉得用完就可以丢掉的那种。所以你知道他们在做那种坏事的时候，帮派分子啊或者贩毒的啊之类的，那他们手上有一个电话，那个号码是随时可以丢掉不要的，然后即便警察要追大概也追不到，因为他已经被丢掉了。所以你会看到说他们用了那只电话就把它折烂掉就丢了，在 Breaking Bad 里面一天到晚出现，如果你看过的话啦。所以这种就是可丢弃的这种电话甚至这个号码，我们就叫它 Burner Phone， 它随时可以被 burn 掉。 OK， 所以六个月前他去买了一只这个 Burner Phone，然后他就从那里面去传简讯给他的朋友 and text him from it， 而且假装是这个原po的老婆 pretending to be her asking a simple question， 所以假装是他老婆，然后来问他一个简单问题，来看看他怎么回应。所以这句有点长。 6 months ago I got a burner phone and text him from it pretending to be her asking a simple question to see his response。那自从那时候开始 ，ever since then， 这边少一个句点，所以从那时开始，他就一直会送我一些这种很下流的讯息，总之就是跟他勾搭上了。所以 he's been sending me dirty messages thinking it's her， 他就想着这是这个人的老婆。那可是这个原po却觉得这有点点让他感到 turn him on， 所以这个
if you turn somebody on, 就是你让那个人有点点被聊起来了。OK, 好，被聊起来，性欲被提起了或之类的这样子。So it kind of turns me on, 蛮奇怪的。好 ,anyway, 所以这边这个或许学到的一些字就是 burner phone 的概念。OK,OK。那还有就是有很多补语的部分。这个人很喜欢写补语。所以像例如说这个他跟他传简讯嘛 ,texting from it, pretending to be her。所以这里 pretending 就是补充他从他在那上面传简讯给他那假装是他老婆。所以这个假装是他老婆的部分就是一个后面的补充这样子。而且假装老婆问的一个简单的问题所以 asking a simple question 也是一个补语总之 OK 好那从那时开始他就在送我一些 message 而且是 thinking it's her again 这也是一个补语所以他很喜欢用这一个 ing 的补语来当做一个句子里面的增色的或者补充资讯的一种所以你可以看得出这个人的写作的一种怎么说呢一种 pattern 好所以为什么我们有时候像我高中的时候都老师都会说你们不要抄别人的东西我一定看得出来以前学生时代的我从来不觉得老师说的话是真的那你怎么可能看得出来可是我等到年纪大了一点我才真的很感觉得到呀要是学生是抄别的东西的话或者你从一个什么什么地方抄了一个 passage 过来我一看就知道这不是你写的因为你在其他地方写了2266然后突然就有一段写超棒的 No, you probably didn't write that OK 好所以这个是这样子来那再看一篇最后一篇 I once sat on a jury for a fraud case And it was so complicated I lost concentration several timesI eventually voted to convict because the people who had been paying attention seemed convinced he was guilty. 这是一个有蛮过分的一个人。所以他曾经去参加过一次 jury, 这个 jury 就是西方的司法系统里的陪审团。我大概不用解释因为很多人都看过电影以及有过陪审团的概念我们台湾是没有。所以他曾经就进了一个这个 jury, I once sat on a jury. 那你他就成为了一个 juror,所以有一个这个 jury 跟 juror 这个词所以一个一个是 juror 十二个合在一起就是 jury 这样子好那这是一个诈欺案 for fraud case 那复杂到他好几次就是完全失去了他的这个专注力因为太复杂了听不懂啦所以 it was so complicated that I lost concentration several times 大家看得懂 OK 这里有个 that 省掉是没关系的 it was so complicated I lost concentration several times 然后最后他投票因为你知道陪审团投票有罪无罪嘛他投有罪okay, I eventually voted to convict 所以 convict 这个就是定罪 OK 他投了这个定罪票因为其他人看起来好像觉得他是有罪的所以他就只是一个跟着大家走的一个盲从的人而已 So I eventually voted to convict because the people who had been paying attentionMeaning other jurors. So because the other jurors who had been paying attention, 他们是有在注意的。那当然这个注意就是在投票前更早的时间所以他用的过去完成是非常的正确。OK? Who had been paying attention seemed convinced. 所以动词其实是 seemed. OK? So because the people seemed, 看起来是有被说服他是有罪的 seemed convinced that he was guilty.所以这里的 convince 不是动词 seemed 才是动词他们看起来有被说服所以这个有被说服是主词的补充资讯好了，还是讲一下文法 OK So because the people who had been paying attention seemed convinced that he was guilty 好那这不 OK 好这个行为不太好来那下面就讲一下下如果今天我们讲说一个人被定罪了我们有时候就叫他 convicted felon 尤其是重罪犯好所以这个 felon 这个字就是重罪 felony 就是重罪的名词 OK 所以那我们也会有另外一个词就是延伸出来的要是你曾经有被定罪过那坐过牢之类的更生人我们叫他 ex-con 所以因为他是 ex-convict 以前被定罪过 ex-con 就是被坐过牢放出来这样子你也可以叫他 former prisoner 讲的啰嗦一点的话这样好 OKAlright, 所以今天这没什么问题了我们今天的重点其实是看到了 speak to 这一个动词片语是你可能比较不熟悉的那希望你有学起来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